李天然，帮我搬下水果，我们一起回家。不是说今天不加班吗？啊、哎哎哎呃，这个是我帮虾米做的营销方案 PPT，<laughs> 要做五十页，我才做了二十五页，今天要加班了。不是说了谁都不能使唤你吗？不是说好了自己做自己事儿吗？虾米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啊。 他米最近啊真的很辛苦，又是跑业务，又是跑客户，都累瘦了。我得帮他分担一下，不好意思啊，今天不能帮你办了，明天啊，拜拜，走吧，去啊，拜,拜。思思姐，你们公司还有什么单身优质男人吗？ 哎呀，你再多给我介绍两个吧。又介绍。那李天然呢？天然哥只是我的学长嘛，我们之间又没有什么的。只是学长，这事儿李天然知道吗？你是不是得跟他说清楚呀？ 嗨。过来、嗯。 麻烦你姐先帮我送东西。哎，好嘞。哟，都是女朋友衣服啊。啊，李天然。 干什么？干什么去、啊？干什么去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说。那周虾米房子到期了，要我去帮他大扫除，怎么了？什么时候进的居委会,会？管这么宽？那行吧，你去吧。那行了，我去了。你赶紧回去吧，别在外边溜达了，天怪冷的，别着凉了。要你管？啊，我回去工作去了。小组任务总得有人做吧？ 你放心去玩吧，做死我得了。哎，什么工作呀？是给 ABB 公司那个企划合作案，还是下个季度的工作计划？追剧、打游戏、上网刷视频，随便你。开始吧。这叫加班啊？ 你好好说话、啊、行不行？你要是没什么正事，我就帮周虾米大扫除了，走了。站住！你有没有市场的前瞻性和敏锐度啊？嗯嗯、咱们公司现在要大力拓展年轻市场，为的就是要揣摩他们的爱好习惯，体验他们的生活节奏。 就是为了这个，你也应该宅在家里做两天的网瘾宅男，好好的贴近一下用户群体。愣着干什么呀？赶紧吧。是认真的吗？你觉得呢？我给他先发微信。你赶紧吧你。 为了你这个呆瓜，我大周末都没睡成懒觉，烦死了。